社保卡按照心电朝向的方。今天到医院来了，因为之前不是咳嗽感冒了嘛，十几天了还没好，所以今天就来看一下吧，因为这个咳嗽一直拖着，痰越来越多了。刚刚把药开好了，现在回家了。开了4天的药，主要是消炎，因为喉咙发炎了。好了，买完菜了。7月的风